保证我扎多少吃多少。九宫格一元一杯的面食，扎的多的可以吃一口，扎的少的只能吃剩下的。第一轮先来扎紫色的飓风葡萄，一轮只能扎三次。第一轮我先来，一次，两次，三次，该我了吧？嗯，一次，两次，就扎了一个，但我还是成功了。先来一个麻酱牛筋面。这一口都没吃完。土豆粉，这个好像有点多。先来可可砖，吃不完了，吃不完了，人间美味啊！这一杯大米线可不都是我的了，直接一整个酸辣米线呢。第二轮你先来吧，咱俩一起吧。一个，好，两个，他早晚都要破。先来一个麻酱宽面吧。谁好人家嘴能这么大呀？一口秒。螺蛳粉，给我留一口吧。火鸡面，我也想吃，想着吧。好像一口这一次没吃完，一次没炸破，破了。好，失败。一个，两个，两个，三个，这个老好吃了。哇，再来一个麻酱凉粉。一口了是吧？我的大耗子就剩两根了。你偷吃我耗子？贼喊捉贼。哇，这个可有弹。那我的小耗子。又是你们来休息的一天。惠子姐姐，这大夏天你就别在家拍了，能不能挑战去露营烧烤？我会让喜欢 BBQ 的人都来学习。天天这么多奇葩表情包我都安排了，露营烧烤更不在话下。今天就让惠子大厨给你们露一手，说走就走，走吧走吧。你就拿这么点东西出门啊？哎呀，别管了，听我安排，走走走。到了到了，就是这里啦。姐妹们，这就是今天的快乐源泉——长岛冰茶加小酒蛋。加入冰块和柠檬枣熟制，白加的白朗姆酒150毫升，法国灰雁伏特加150毫升，未买蓝宝石金酒150毫升，蓝中银龙舌兰酒150毫升，最后再倒上可乐，长岛冰茶就调好了，再搭配上小酒蛋，美妙绝伦。这是惠子聚餐露营必带的微醺神器，不仅颜值超高，还方便携带，而且一套就是10个人的量，味道更是绝绝子。现在就来烤肉了，来一个大块烤肉。哇塞！这牛肉老入味了，而且筋道的不行，再来一个猪五花，肥而不腻的感觉，这虾老大了，好新鲜的虾，鲜甜 Q 弹，再来一个小香肠吧，哇，它还爆根呢，太香了，再用牛肉转一个生菜，就是这个烤肉的味道，最后再来给你们干杯干杯。今天挑战啃多少吃多少，九宫格网红果冻，啃得长的可以吃一口，啃得短的只能吃剩下的，三二一，开始。再来个简单的珍珠奶茶果冻，真没了。再来一个苹果果冻，哎，真不想吃最后一个红绿灯果冻，给我剩一口。瞅你，第二轮，三二一，开始。这下总比你长了吧？先来一个蜜露天，哇哦，好多水，轻轻松松一个，亲手给你们煎个蛋吧，浅浅的放个油包，开始煎蛋。哦，再放点酱油，咯楞咯楞，给我来点呗，一边。真 Q 弹，西瓜果冻里面真的有西瓜哎。你好，不跟你聊。下一句，啊，这是。咱们主打就是我赢了，我还是继续啃黄瓜吧。先来一个快化了的风车，来一个小了白了兔。椰子味的，跟我一样美。苹果果冻，哇塞，这一兔的花瓣太好看了。今天挑战掰蚊香，掰多少吃多少。九宫格网红饮料表情包食物，掰成功的可以随便喝，掰失败的只能喝剩下的。哎，我成功了。先来个大蒜表情包饮料，这长得真跟大蒜一毛一样，这不会是大蒜味的吧？反正是你什么，赶紧喝吧。这小味挠一下就上来，这不就咖啡味吗？好，上来给你吧，给我剩了不少呢。这个味道真不错，咖啡牛奶味跟大蒜简直不沾边。下一个就来个小奶瓶表情包，拧不开，还有一只手，好喝，看起来你很享受的样子。给你吧，继续竹子表情包。不是我的菜，赏你了，还是留给熊猫喝吧。下一局，哟，哎，先来一个眼镜小饮料。我怎么喝呀？哎，咋这凉了？再来半碗牛奶椰汁，这叫个清甜呢。剩点，剩的真好。来一个白兔味的奶吧。
嗯，这可不就童年的味道就来了吗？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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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第三局开始。啊，有的人还没开始就结束了，浅浅的又赢了一把吧。先来一个葫芦串串，不好喝。来一个手雷吧。啊、这下一个只有宝莲也没有球啊，看在你替我吃炸弹的份上分你一个吧。干杯干杯，今天挑战拧汽水拧多少吃多少，九宫格网红冰淇淋表情包，拧开没喷出来的可以吃一口，喷出来的只能吃剩下的。第一局我先挑一个白色的吧。喂，没啥、啊、那就我先吃吧，先来这个蘑菇表情包冰淇淋，吃不下姐妹们。看着你都吃过，剩两个可不亏。好吃的好吃就是冰、嗯，你不嫌冰的吗？来个小哈密瓜。我的妈呀，直接一口秒啊！第二局这个有沫我不要，我要这个没沫的。成功。啊，又吃不了。那我就先从这个最小的奶酪表情包冰淇淋开始吃，好像一口也塞不下。嗨，到你了没？这鱼怕是让你吃出来了肉味吧？哎，你干嘛？哎呦，这个好看的甜甜圈，我有口福了。还是脆皮的呢。我要没沫的。算你的，算你的。哎呦，这波子香蕉可火了呢。小猫头鹰，算你一口秒了。拿不住，算了，给你剩一个吧。我谢谢你了。嗯，海盐的，这是啊。好多天没看你们笑嘻嘻，这笑嘻都快炸了呀！哟呵，这个可以，惠子姐姐，你可以挑战吃一天九宫格奇葩巧克力表情包食物吗？我会让人交出手机里棕色的表情包，能挑战是能挑战，你这安排的表情包一个比一个丰富呀！又是大费周章的一天，当当，这一个不落全给找来了。先来第一排，夹板拖鞋巧克力豆，这真的老洋气了，不会是在脚臭味的巧克力吧？这些真的是把奇葩两个字形容的淋漓尽致啊！脚臭我是没有，咖啡味还挺浓郁。冰凉，这可不是真骰子。巧克力一把闷，嘴都嚼不过来了。再来抹一个口红吧，虽然它不上色，但是它真能吃啊，橙子味的，蜜桃味，这个巧克力口红还是挺不错的。第二排先来这个香肠巧克力吧，这个样子有点难以形容，味道还挺好吃，绵密香甜的，有点会啊。这个便便是我见过颜值挺高的便便了，哎，可爱了吧？蓝莓味儿，草莓味儿，这个一下还原度就高了啊。绿茶，柠檬，嗯，这墨镜不就戴上了吗？挺纯的，不辜负我买它的价格。第三排来了，咱们没有黑桃 A， 咱有黑桃 K 和 Q。这巧克力吃着还挺轻薄。再来三个迷你小锤儿。不好吃，别以为它伪装成石头，我都不知道它是巧克力了。这硬度跟石头真的有一拼了啊！今天挑战挤眉弄眼吃饼干，吃九宫格水晶的食物，吃到嘴的可以吃一口，吃不到嘴的只能吃剩下的。第一轮开始，那我先吃了，我就不信你我能吃完。哇塞，你可别小瞧我，哎，还没蒸呢。哎呀，这个不用蒸煮，开袋即食。粽子不仅颜值高，吃起来口感更是软糯香甜。这可是胖西送我的墨彩水晶粽，果然还是女孩子最懂女孩子呀！怪我不懂女孩子呀，不然你至于单身这么久？里面还有一张卡片，一举高中。这玉液太哇塞了吧！外皮 Q 弹爽滑，内馅是冰淇淋口感，一整个清凉住了。来吃下一个吧，这个竟然是我最喜欢的紫薯芋泥口味的，绵密细腻的紫薯芋泥加上外皮，吃起来甜而不腻。我知道姐妹在担心啥，别怕哦，我都看过了，这外皮用的是优质代糖，内馅用的是白云豆制作的白豆沙，好吃无负担。看你吃的我直咽口水。哇塞，我没猜错的话应该是白糖味的，太香了。这个是常温放了久一点的，它的冰皮更加软糯，糯唧唧的，大颗的白糖果肉配上茉莉花，简直就是舌尖上的春天呀。第二轮开始。嗯，我又赢了，哎，等得我好辛苦呀，终于又可以吃水晶粽了。这个是杨枝甘露味，看看这个馅儿，酸酸甜甜太好吃了。这个冰冻的更立体一些，常温的就比较软糯，晶莹剔透的，好有食欲。哎，这竹香抹茶味的就是香。最后再来这个黑巧摩卡味的，香的嘞。
真的是一口都不给我留呀！这个咖啡味真的还挺浓郁的。第三轮开始，我赢了，来个不宰糕，接下来吃个水晶糕。你这咋这么像松鼠呢？前面那两个挺好吃的，冰块给你了吧。今天咱们来扔水瓶，扔多少吃多少，九宫格脱骨的食物。哎，我能吃一口，他只能吃剩下的。先来一个无骨鸡柳，再来一个脱骨炸鸡。不要勉强自己，差不多就行了。再来一个脱骨鸭爪，剩三个给你吧。你给我的打掉了。哎，管你那么多呢，吃哪个呢？吃这个吧。那行，我知道了。这脱骨鸡腿是一口都不给我留啊！再来一个脱骨乌鸡爪，我自己不会说，乌鸡爪什么的。最后再来一个无骨鱼排吧。哼，又是我先。哎，选错了，应该先吃这个。看你塞不下了，我来吧。这脱骨的猪蹄吃的就是过瘾，再来一个脱骨的鸡翅包饭。嗯，这是二鱼，这是啥好吃的？